1000年前，北美荒野中究竟为什么会突然冒出一座人口稠密的大城？它规模庞大，足以与当时的古伦敦相媲美，却没有任何外来文明的影响。卡霍基亚的中心是一座高达10层楼的僧侣墩，底部面积比埃及金字塔还要宽广，数百万立方米的泥土全靠人力徒手堆叠。整个城市规划精密，有着清晰的街道网络和广阔的中央广场，大规模集体住宅容纳了2万居民。甚至在城市边缘还有一道长达数公里的巨大木栅栏，暗示着某种防御需求。这些木材必须从数百公里外运来，单是砍伐和运输就是一项艰巨工程。接着，我们看到精美的陶器、雕刻品以及证明远距离贸易的稀有矿物。但问题来了，周边的区并没有足够的农业基础来供养这么多的居民。过去的部落文化都以狩猎采集为主，没有发展出支持城市生活的农业技术。城市的布局，尤其是木栅栏和大型土墩，精确对应着太阳的冬至和夏至。他们掌握的天文知识远超一般部落。考古发掘更揭示了严密的社会阶级制度，少数统治者掌握着绝对的生杀大权。甚至还有证据显示，城市在建造的某些阶段曾进行大规模的活人献祭仪式。这些仪式涉及数百人的牺牲，他们的遗骨被整齐地埋葬在特定位置。也就是说，这个文明的崛起不仅是技术的飞跃，更是社会组织的巨变。这么一个庞大且具有森严阶级的社会，它的发展速度却快得让人难以置信。在没有文字记载的北美，我们没有看到任何渐进演变的轨迹。它们彷佛凭空出现，突然间就具备了所有城市文明的复杂特征。究竟是甚么力量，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将这一切从无到有的推向巅峰？这座北美洲的超级大城，尽管曾经这么辉煌，为什么会在短短数百年内几乎完全消失？公元1050年左右，卡霍基亚达到鼎盛，人口密集，贸易网络广阔。它的影响力辐射整个密西西比河流域，各部落臣服于它的文化霸权。巨大的僧侣墩拔地而起，象征着统治者无与伦比的权力。城市里回荡注释及贸易的喧嚣，人们在广场上举行盛大仪式。但问题来了，到了12世纪中叶，这一切开始出现不祥的裂痕。考古学家在城市中心发现了被加高加固的巨大木栅栏，其厚重的木桩如同坚实的城墙，显示出当时日益增长的不安全感。曾经作为集会场所的中央广场也被一道道新的防御工事彻底分割开来，这也代表着城市内部冲突的加剧或者外来威胁的迫近。然后气候数据显示，这一时期北美的区经历了严重的干旱，连年的农作物欠收直接冲击了卡霍基亚赖以生存的粮食供应。曾经肥沃的密西西比河冲积平原在持续的旱灾侵袭下，开始出现大面积的土壤侵蚀痕迹，作物难以生长。接着大规模的人口迁移数据浮现，人们开始放弃城市外围的聚落。这些迁徙并非自愿，遗骸分析显示营养不良和疾病蔓延。原本精密的水利系统因长期维护不善而逐渐失效，导致城墙内的卫生状况急剧恶化，瘟疫的阴影笼罩着这座城市。曾经统一的社群内部矛盾激化，不同阶层间的裂痕难以弥合。祭祀仪式中，献祭规模开始减少，显示统治者的宗教权威可能正在衰退。陶器风格从统一走向多元，暗示着中央集权的文化影响力减弱。甚至考古学家在一些遗址发现了被焚毁的公共建筑，这不仅仅是意外，而是明显有意的破坏，暗示着一场剧烈的内部叛乱，或是来自外部势力的毁灭性攻击。曾经宏伟的土墩被废弃，杂草丛生，昔日的光芒逐渐暗淡。到13世纪末，卡霍基亚的人口锐减，许多区域变得空无一人。曾经的贸易路线被切断，远方的稀有商品不再流入。那些曾经用来建造巨大土墩的木材，现在被用于建造临时的庇护所。曾经的荣耀被遗忘，这座城市的声音归于沉寂。到14世纪初，这座曾经辉煌的超级大城几乎从地球上抹去。它没有像其他古文明那样留下文字记录，甚至连传说都烟消云散。究竟是什么原因，让一个拥有这么高组织能力的文明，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完全崩溃，甚至不留下一丝清晰的记忆？卡霍基亚的居民在危机后离开了，
那他们为什么没有在附近的沃土上重建他们的先进文明？历史上，许多文明在遇到灾难后，往往会寻找新的地点重新建立。这些移民往往会带着他们的知识与技术，在新的聚落里重现昔日的辉煌。卡霍基亚人拥有先进的农业、天文学和复杂的社会组织。他们深谙密西西比河谷的地理与资源，应该能找到适合重建的肥沃土地。考古学家在附近区域搜寻了数十年，却没有发现任何大型聚落的痕迹，不见任何类似僧侣墩的土方工程，也没有大规模的城市规划，甚至连他们独特的陶器风格也几乎消失无踪。这与其他迁徙文明的模式截然不同，那些人通常会在数代之内重拾旧日的荣光。确实有证据表明，卡霍基亚人向北和向西迁徙，在奥沙克高原和阿肯色河谷出现了一些新的小型定居点。这些聚落规模小，缺乏卡霍基亚时代的复杂社会结构，他们的建筑简陋，甚至没有公共空间或大型防御工事。曾经精密的象形符号和雕刻艺术也变得粗糙且稀少，人们的生活方式退回到较为原始的狩猎采集状态。这也代表他们没有尝试或者无法将过去的集体知识传承下去。为什么一个曾经这么辉煌的文明会选择放弃其所有优势？传统的解释认为，社会崩溃可能导致知识失传。但卡霍基亚的统治阶级和祭司阶层掌握着大量专业知识，即使人口锐减，这些核心知识的传承者应该仍存活。他们本可以成为重建文明的骨干，将技术带往新家园。反而，这些迁徙者似乎刻意避开了任何可能重现大规模集体生活的模式。他们散布在广阔的土地上，形成独立的小型家庭单位。这种分散的模式与他们祖先的城市化倾向形成鲜明对比。甚至，某些遗址显示他们焚烧并掩埋了具有像纸意义的文物。这不是单纯的衰落，更像是一种有意识的选择，或者一种被迫的遗忘。卡霍基亚人究竟是主动放弃了他们过去的成就，还是背负着某种巨大压力，不得不切断与其复杂文明的所有连结？如果卡霍基亚代表了前哥伦布时期北美文明的巅峰，他的居民为什么再也没有重返故土重建家园？卡霍基亚的遗址至今仍是一片广袤的土丘，周围的冲积平原在雨季时依旧肥沃。从地质学角度看，这片土地的资源储量并未枯竭，足以支撑大规模定居。密西西比河提供的渔业与水运条件也没有因为时间推移而消失。曾经的城墙与土墩虽然破败，但其宏伟结构依然清晰可辨。这不是那种被彻底毁灭、无法居住的焦土，它依然具备重建的潜力。过去的居民对这片土地的了解远超任何外来者，他们知道如何利用当地的植物与动物资源应对季节变迁。但是，考古学家在卡霍基亚的废墟中没有发现任何大规模回归居住的明确迹象。零星的狩猎采集者曾短暂停留，但他们从未尝试恢复城市的辉煌。对于那些散落在广阔土地上的卡霍基亚后裔来说，他们的生活方式发生了彻底的转变。曾经的祭司和工匠阶层似乎失去了他们的社会功能，他们的专业知识逐渐消散。陶器制作的精细程度大幅下降，连最简单的纹饰也变得粗糙不堪。他们的工具简化，放弃了许多复杂的农业技术，转而依赖更基本的生存技能。这种退化并非缓慢的演变，更像是一次剧烈的文化断裂。甚至有证据显示，他们刻意避免建造任何能聚集大量人口的建筑。这种行为模式，难道是集体创伤后对过往模式的排斥吗？这与其他经历过社会崩溃的文明形成对比，那些文明通常会在衰退后试图重拾部分这么复杂性。例如，古罗马帝国崩溃后，其知识体系和建筑技术仍在欧洲各地以不同形式延续。有些学者提出，卡霍基亚的衰落可能与一种极度罕见的流行病有关。这种疾病不只导致人口锐减，还对幸存者的集体记忆和社会结构造成毁灭性打击。想象一下，一场无声的瘟疫让整个社会的组织能力在几代人中丧失殆尽。另一个更具争议的推测指向了某种外部压力的介入，并非军事入侵，而是某种能够彻底瓦解其社会凝聚力的无形力量。这种力量使得他们对曾经的城市生活产生了难以言喻的恐惧或厌恶。甚至，
这让他们宁愿选择分散而艰难的生存方式，也不愿再回到那座曾经辉煌的城市。他们的选择显然超越了单纯的环境恶化或内部冲突。这是一场对过往生活模式的彻底放弃，一次对集体身份的重新定义。卡霍基亚的人民最终连曾经的家园都不敢回望，甚至不愿提及。这背后究竟隐藏着怎样的秘密，让他们宁愿将所有辉煌付之一炬？而卡霍基亚的消逝究竟揭示了怎样的根本缺陷，或者它是否暗示住一股我们至今无法理解的未知力量，阻止了它的居民回归？欢迎订阅我的频道，开启小铃铛，让你不会错过更多精彩历史故事的深度解析。